大家好，好久不见，有一两个月没有更新视频了。最近在研究自学 REW 调炮，现在呢就分享一下调试的成果，简单看一下。因为时长的原因，我就不做过多的分析介绍了。红色这个呢就是我的原始的曲线，可以看到还是不太平的。然后绿色这个呢是调试好的曲线，看起来是已经都把那些缝都打掉了。然后调试这个曲线呢是挺花时间跟精力的，暂时就先调到这样。理论是一方面，然后另外一方面就是实战。接下来就是实战各种电影去听去感受。好，那么现在呢就推荐几部个人觉得音效挺不错的电影。注意一下我的评价的重点在音效，剧情的话就不做过多的评价。然后以下这几部电影呢，都是我在我的影院中实战过的，大家可以放心使用。第一部是这个会计刺客，然后重点的话是里面的那几下狙击枪的声音，低频是很震撼、很带感的。可惜就是时长不太够，就如果能多来几下就更好。第二个这个是超人钢铁之躯，然后 DC 的这部作品的话，它的音效很好，特别是超人起飞的那一段，记忆是尤其深刻。汉斯季默的音乐很好，非常大气，令人沉浸其中。然后 DCEU 的话，后面那几部也是他配乐，推荐也可以看一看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沙丘这两部，这个音效也是感觉很宏大，音乐也很顶。杀虫出来的时候，那个低频是非常的震撼，不容错过。然后最后这一个呢是危机13小时，这个枪声的音效是我目前看过电影中我感觉是最顶级的。有没有之一的话不好说，也欢迎大家推荐。主要是里面的枪声种类很多，然后细节又很丰富，跟低频的搭配很丰满，感觉很真实。好，那么最后我这个演示这个界面用的是飞牛影视，平时的话我不怎么用它的。我主力的观影设备用的播放器是 C1 盒子跟蓝光机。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了。